手里的化妆工具出现这几个现象，你的妆真的很难画好看了。难怪跟博主用一毛一样的东西还是画不好。这些问题我身边的人几乎都中过招，在产品一样、手法一样的情况下，还是画的一言难尽。不信你就照着我说的去检查一下你手里的工具。看到这里可以先收藏，因为我提出的每一个问题都给你配了解决方法。首先检查一下你的气垫粉扑，超过5次以上没有洗的，多半都堆粉了。大部分的气垫粉扑是长时间闷在这个盒子里的。你看看这盖子上的堆粉，哎，它经历了在你脸上拍，然后又在这里闷，你用了3、5次，这上面早不知道堆多少粉了。这上面的积粉闷了这么久，你再用它来拍是怎么也拍不匀的，而且长时间跟空气接触，上面的粉已经氧化了，成膜了。你在脸上拍就会发现，后来这个气垫越来越难用，因为这个就是我自己发现的，烦死了。我之前的视频也说过很多次，我自己在家用气垫的话，都是用额外的自己的粉扑。但是你看我上次用完了之后没有洗，它也是在这凝了一层。尤其是一些油皮气垫成膜比较快，解决方法也很简单，一个就是勤洗。你用过3次以上，上面的堆粉已经够多了，你就要经常去洗，而且要把它放到通风的地方晾干，不要洗完直接塞回盒子里，这样就会闷出很多细菌。还有一个就是像我一样，日常在家里用气垫的时候，用自己单独的粉扑，因为自己的粉扑往往它的弹性啊、吸粉容量都会更大。我自己觉得是用额外的粉扑打出来的妆效更好，就是紧贴皮肤，非常贴合。因为我觉得气垫里的小粉扑洗太多次就不好用了，所以一般我只有拿它出门应急的时候才会去用。盒盖上这种积粉要及时清理，它都在这里搓泥了，上脸能有什么好妆效？下一个，你的散粉粉饼的粉扑有这种颗粒结块，这个真的就是一整个大灾难。不仅是因为它脏了，而且说明你上妆的时候手法就有问题。什么情况下会出现这种结块？一定是你的粉取的不够亮的时候，你上脸去拍，粉量不够的粉扑粘到你黏黏的粉底下才会有这种结块。一方面它脏了，另一方面你的底妆经过这种混合，很大概率后续斑驳。所以为什么有人说我的粉底本来打得好好的，一上散粉就卡了？原因就在这儿，粉量没取够，空粉扑直接和泥了，这就是你和泥的成果。这个问题我也说过很多次了，你的粉一定要取到位，取够量。你不用担心粉多卡粉，在同一个位置按压按实，它是没有那么容易卡的。因为这种问题出现的斑驳简直神仙难救。解决的方法啊，不一定是要洗，因为里面是海绵，尽量少沾水，你就直接这么干搓、猛搓，然后打。再搓打，看搓个几下，结块基本就掉了。如果你的粉扑已经黄了，上面沾满了粉底液，那你就去洗吧。洗的时候别太使劲，别把里面的海绵拧坏了。下一次取粉的时候，千万取够量。再下一个问题就是你这个刷子用起来的时候，开始觉得有点扎脸了，眼影刷有点扎眼皮了。这种情况你就扪心自问，你多久没洗刷子了？咱就说这个刷子本身就不应该扎皮肤，很多刷子你刚买回来的时候上脸柔柔的，你在不知不觉之中用的觉得扎脸了，上面它就已经积了很多粉了。尤其是我手里这根是动物毛刷，它就更容易去抓取粉，长此以往它的毛都硬了。支棱了，它不扎脸才怪。而且这种情况不仅是你用起来体验难受，它们的抓粉量也大打折扣。所以为什么你画出来的彩妆是脏的呀？你看啊，我这么涂，上面积了多少粉？你用出来的那个腮红眼影的颜色，它能是对的吗？都不知道是你几年前蘸的另一个盘的另一个色了。而且它本身上面有粉，它去抓你新盘里面的颜色，抓粉就能力很差，颜色不对，抓不上粉还扎脸。这时候就跟大家说一下，你就是勤洗，也不用多勤，不要求你周洗啊。像我这种天天化妆的，1、2个月去洗一次刷子就可以了。画的不勤的话，2、3个月去洗也可以。另外跟大家说一个洗刷子的雷区，你不一定非得用那个什么刷子清洁液那种，我觉得就是很智商税，因为我自己用下来体验感很难洗，要用量非常大还不起泡。而且一个刷子说白了它就是个工具，它能有多娇贵啊？我身边的化妆师朋友就告诉我，他们都是用香皂、肥皂去洗的。是的，你没有听错，包括我自己亲测下来，用香皂洗的嘎嘎干净，嘎嘎起泡。一块箱子你专门用来洗刷子能用到天荒地老，而且洗的非常快。重点是它洗后的护理，咱就说洗完之后把这个毛给它捋顺了，然后也不要阳光暴晒，只要放在通风的地方就好了。一般像北方这种干的地方就没有任何问题。南方的朋友要注意一下，尤其是我在广东待过那种回南天，你们就在这期间注意一下，或者你买一个专门晾刷子那种网兜。再一个就是你们手里的粉盘，看看有没有反光结块。出现这种问题，你会发现，你好像取不上色，还是我刚才说的定妆的问题。如果你前期妆没有定好，你脸上底妆的油脂会被刷子带来带去，时间长了它就在这个粉盘上结块了，在这封了一层薄薄的膜，你再取颜色也取不上了。所以一个就是我刚才说的定妆要定好，粉量要取够。但如果已经出现这个问题，你就先拿胶带把薄膜粘掉，然后用刷子轻蹭多蹭几遍，把这个粉盘重新激活。你在手上先扫一扫，看上色了，这才是有效激活。最后一个问题也是经常被问到的，很多宝子说这个睫毛夹为什么夹不翘，或者是刚开始用的时候夹翘了，但是后来越来越难夹。请你把你的睫毛夹仔细检查一下，看看你的上夹片是不是已经脏成这样了，或者你的粉底液、你的眼影的油脂在这结块。睫毛一定是在你干爽的情况下才能夹出型。你自己想一下，你平时夹头发用的那个电烫夹，是不是一遇水它就打回原形了？睫毛也是要在保证干爽的情况下，你这上面有那么大量的油脂，又是膏又是脏东西，怎么可能夹翘呢？所以我们不要只低头拉车不抬头看路啊，把这个睫毛夹定期给它擦一擦，还有这个胶条也一起擦一擦，把它擦得干干净净的，夹起来才会更好夹。另外你们喷定妆喷雾的时候要护一下睫毛，遮住一下再去喷，或者把睫毛留到最后一步，先全脸喷完再去上睫毛，因为睫毛被打湿的时候很有可能就是那个弧度也打回原形了。最后这个问题就是眼线笔，有一次一个粉丝发消息问我，为什么你推荐的那个眼线笔它不上色？
就画出来完全没有颜色。我跟他真的是交流沟通了半天，我终于明白了。新手画眼线的时候手太慢了，但是液笔它在空气里暴露时间长，它会干，所以它干了之后它就是硬了，不出水了，直接画出色来了。所以如果你是那种化妆小白，哆哆嗦嗦半天下不去手，你画着画着发现它出色不匀了，或者是根本就画不出色了，你在手上先画，你确定它出水流畅之后再去上眼。这种笔头你用久了之后一定要注意，你会发现它外面多了一层膜。作为一支液笔，它常年落在的都是我们有粉呀、有底妆的油脂类的东西上面，跟它出的液一结合，久了就在外面积了一层膜。尤其我喜欢用这种淡色的眼线笔，会影响它的出色流畅度。因为有一次我自己发现上面真的就生生的裹下来一层膜，这种就是你在纸巾上最好是这种洗脸巾，在上面多蹭一蹭，最后再把这个笔头归顺了，给它插回去就行了。如果你用到一半干了，甩不出水了，不要直接甩，这样很容易甩飞，甩到衣服上。把盖扣好了，在手上这么敲2下就足够出水了。今天我说的这些问题全都是很小的细节，但它真的是影响你化妆的效果。所以如果你还是你身边的姐妹还是在疑惑为啥呀？为啥我跟她用的一样的东西、一样的手法还是画不好呀？艾特她来看这条视频。